你有没有想过，把你每天重复的工作交给 AI， 让它从接任务到出结果全自动完成？过去2年 ，AI 带给我们的大多是帮你画、帮你写、帮你生成，但今年一个叫做 Agent 智能体的东西彻底不一样，它不是帮你做，而是替你做。比如 AI 漫剧、写图文公众号、剪辑视频、运营自媒体和自动答疑客服等等，几乎覆盖全领域。过去2年 ，AI 改变的是内容生产，接下来的几年 ，AI 改变的是工作流程。谁能先学会让 AI 自动完成任务，谁就能先把效率、成本和产出拉开差距。据 Gartner 预测，到2026年底，40%的企业应用将嵌入 Agent 智能体，而2025年这个比例还不到5%，相当于在1年左右的时间里提升原来的8倍以上。据智联招聘2026春招市场行情数据显示 ，AI 智能体相关职位数同比增速高达455%，岗位需求正在快速增长，但真正懂智能体的人还是很少。很多同学都知道 ，AI 智能体是未来不可逆的大趋势，但问题是，市场上真正成体系能从零讲到项目交付的智能体课程并不多。很多内容要么是零零散散的工具教程，要么是全程念 PPT 的枯燥理论，学完之后还是不知道如何应用。于是我就打造出了这套专为零基础小白学习的 Agent 智能体实战从零到一系统陪跑课程，完全不需要懂代码、编程这些。课程主要讲解目前最主流的4套智能体工具 ：Cos、Cloud Code、Codex 和 Open Cloud。除了工具本身，这门课更重要的是教大家一套 Agent 思维。怎么拆任务、设计流程、搭知识库，这是基础；怎么写清楚指令，让 AI 调用工具测试优化，这是进阶；最终怎么把一个想法变成真正能够跑起来的工作流，这就是 Agent 思维。教学内容主要以实战为主。看过我 AI 系统课程的同学应该比较了解啊，我不是那种念 PPT 只讲理论的老师，不耍什么专业术语，全部都用最轻松易懂的语言来讲，并且内容会随着技术的发展趋势持续更新。不用担心 AI 发展迭代快的问题，所以你将看到的不只是这刚上的60多节课程，未来任何一个新的智能体或新玩法，我都会第一时间在课程内更新，一次报名，长期享有。课程还包含1年365天的答疑服务，学习过程中遇到任何问题，请毫不犹豫的提问，有专业的老师为您排忧解惑。在这个工具越来越多、知识点越来越碎、AI 还在以日迭代的环境下，相信同学们很需要一个懂筛选、懂归纳的老师，帮助同学们节省时间。什么功能值得学习，什么是可以忽略的内容，老师都会优先测试并评估。最重要的是让你真正的学会。每节课后有课后作业，在巩固课程知识点的同时，还能帮你打造出一套精美的智能体作品集。不管在未来的求职、创业还是接单，我相信你一定会用到。我还整理了海内外知名的智能体工作流模板，直接导入就能一键复刻大佬们的自动化流程，让同学们快速感受到 Agent 智能体的强大。同学们学习 AI 一定要认准 AI 小王子。截至目前，我的付费学员已突破2万。从22年一直到现在，上线过 Comfy UI、AI 视频、Midjourney 和 Stable Diffusion Web UI 的 AI 从零到一系统课，并且在 B 站的 AI 板块长期处于第一梯队，也很荣幸获得了 B 站的优质讲师称号。除了线上课程，我还是工信部 AIGC 艺术设计师讲师专家，和阿里巴巴、飞猪、哔哩哔哩、小红书、百威集团、爱尔健、朗姿等企业的特邀线下讲师。我的系统课程也被多家高校、企业和工信部纳入到教学大纲内容。如果你是零基础，想真正搞懂智能体，不只是听概念，而是把它用到内容创作、工作提效、商业项目，甚至个人副业里，欢迎加入我的 Agent 智能体从零到一系统课。这一次我会帮你从零开始，把 AI 真正变成能帮你干活的生产力系统。我们班级学员请见。